欢迎来到八八 VIP 校巴校巴云上盛典。回想起赤峰雪中归去，遥遥数月似无期。午夜的翅膀扇起千里回去。感觉写一首简单的歌，让你的心情快乐。你觉得你在哪一个方面最努力？我觉得是音乐、综艺吧，脱口秀吧，对，直播还有，对对对，谢谢汪苏泷今天讲了很多了。我们苏泷哥哥是吧，好几代人的青春，难怪请他去青春有你，谁的青春都有你啊。岁月没有在我身上留下痕迹，但我家猫留下了。我怎么这么好看？梁海源、程璐，我上海滩三巨头。我们买的不是东西本身，而是未来的无限可能。莫呀，你喝出什么味道了吗？不是什么味道啊，是我成功的味道。今天我们这个脱口秀演员的阵容也很有折上九五折的感觉。看完这个阵容，细心的朋友们就要问了，阿里巴巴真的还有钱吗？有钱啊，阿里巴巴是把钱省下来回馈会员朋友们，回馈会员朋友们。